打开包装，这是眼睛圆滚滚的兔子，造型相当可爱。这就是小朋友超爱的星星兔故事机。小苹果，有听过吗？小朋友拿到都爱不释手，因为星星兔不只会唱歌，还会念唐诗，让小朋友边玩边学习。但这个中国制造的星星兔玩具却被质疑是统战工具。毕竟，听听看这个，台湾岛是中国最大的岛屿，不止把台湾变成中国的一个岛，甚至还教小朋友庆祝共产党生日。7月1日党生日，全国欢腾笑开颜。10月1日国庆节，载歌载舞来庆贺。连国庆日也从台湾的双十国庆变成中国版的11国庆，让家长超傻眼。是没有办法接受，不要只是一直在讲中国。真的有这种的，我当然就会停止他去听那一部分。网友也痛批，这根本就是在帮小朋友洗脑。这兔子原来是间谍，还有家长买回家一听，气得直接把星星兔摔烂，不准小朋友再玩。在一种文化侵略，或者是对台湾不利的这种国家定位思想上面的洗脑的这样的一个态样，希望在联合稽查的部分，也要把它列为其中一个项目。民进党立委赵天麟也喊话要加强稽查，3月底接获检举，经济部也立刻修法，把过去进口玩具只规定内外包装不能有统战标志，增加影音内容也不得涉及统战内容。主管机关火速修法，毕竟连小朋友的玩具恐怕都成为中国的统战工具，确实不得不防。3立新闻黄大鹏、周凯台北报道。